他绝对睡着了，绝对是醒的。真的，他睡着了。他没睡的话，他那个按耐不住啊，他肯定要上来讲两句啊。不会。是啊，他绝对的。他在打呼噜的。哇，这个呼噜都打得这么有节奏啊！睡着了，你怎么知道他睡着了？我觉得没有睡着哎。躺在他旁边。喂，喵喵。把录音录下来。喂，妮妮。这有点像20松。哇，怎么变成95个人了？呼噜打一下这么多人啊！再打一下，蔡姐，配合一下。他说一下哦，赶紧打。你怎么不说标准的普通话了？什么意思？